水陆大会导师，上心下道大和尚，佛光山副住持，上会下招大和尚，欢迎新北市大家长朱立伦市长及大会贵宾。晚上七点，灵鹫山水陆空大法会幽冥界的启坛仪式，在百官百业与社会贤达共同献供祈福下揭开序幕。每年的幽冥界总是创造最多的人潮，今年也不例外。除了远从海外回台的700多位功德主，再加上陆续涌入参与佛事的十方信众，将整个内坛挤得水泄不通。灵鹫山不但是我们台湾，也是全世界佛教的圣地。今年是正好30周年，师父的心愿，让佛教立足台湾，让佛教走向世界，也让世界和平的一个理想，宗教彼此相互包容，相互的尊重，这样社会会更和谐，世界会更和平。过去10年，师父的志愿，在我们大家一起努力之下，能够让世界宗教博物馆成为台湾非常重要的资产，不但是宗教的资产，也是文化的资产。未来10年，师父有一项宏愿，就是希望能够推动生命和平大学，成为培养更多年轻人、更多有志业的人，来推动世界的和平、生命的和平。幽冥界是每年水陆空大法会参加人数最多的佛事。新道法师说，众生无始劫来所犯的恶业，都能通过受幽冥界的仪式信解受持，得到脱离恶道的机会。幽冥界就是为一切孤魂亡灵所受持的戒法。幽冥世界的众生呢，由于业力束缚的关系，感召都是痛苦，不能有那么自由，很难做功德。鬼道的众生只有念头，没有肉质的幻觉只有呢五种通力，只要有缘转到这个正轨上，就容易得到度脱。借着亲戚朋友的善缘等于是发邀请函，让他们进入这个清净的道场，来听三宝解脱之道做功德、修供养，随着水陆仪轨的这个流程呢，导正他们的颠倒妄想转动他们的正念、善念，使他们呢有机会从佛法受戒里重获清净降伏贪嗔痴的一个执着。在如此庄严摄受的幽冥界佛事现场，历经长达4小时的诵念礼拜，我们看到华人世界慎终追远的传统文化，虔诚为过去世的历代祖先、父母、兄弟姐妹、冤亲债主受幽冥戒，如法礼拜，希望借此持戒功德，祈愿先人离苦得乐，得生善道。七佛通戒经说呢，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自尽其是诸佛教，这是我们整体生命内外的一个全部修行受戒得戒之后呢，大家要守这个戒法，从外在行上积福，到内在的自尽其意，明悟本心，自信内外兼修，不断的转换，使整体的生命内外光洁在行住坐卧中呢，安住清净觉心的一个菩提心就是最圆满的就近成佛之道。
那么祝福大家呢，也感恩大家，阿弥陀佛。